介绍是幸福卡巴，一般卡巴组钩的开锁工具，像这个是 Lucky 的。我们最主要的工具插了进去，就可以试开看看，十之八九都能开启。反开也一样。再来，这个是 reset 一样，看哪一颗来阻挡，你就去排除它。反开一样。再来呢，这是808，不管有没有子母珠，像这颗的话，它是有葫芦珠。我们一样工具插进去之后，然后它就会显现出葫芦珠有回的感觉。我们一样可以开启它。接下来，这个是一般的所罗门。一样。接下来，这个是一般的幸福的卡巴。反开也一样。接下来这个是宇宙。宇宙因为它珠子的长短差距比较大。反开也一样。
向各位介绍的就是幸福卡巴一般左钩的开锁工具。